了？怎么？这不就行了吗？拿一个这个袋子。哦，这个垃圾袋是哪来的？给我们的，给我们用的垃圾袋。他没有给我们垃圾袋桶。现在开始了，我的玫瑰花啊，那就这个吧，这个也可以当那种桌上小垃圾。Hello， 晚上好，谢谢上海第一辣妹的蹦迪。今天没化妆啊，有点丑啊，大家理解一下了，实在懒得化了。哇，你那个眼睛借我戴戴呗。好。那不太好看啊，谢谢 Lumos 的，可能你能带出来一种不一样的感觉。这房间很大的雾，哎，是不是你手机脏了？他说我们房没有，我刚刚找的角度这还好一点，刚刚那是确实很大的雾，可以吧？可以，很适合你。真的？不是滤镜啊，没有滤镜，没有滤镜。哎，很有可能是因为这个光线的原因啊。你这光线很好，你去试一下，你去试一下你那边那个。那个耳环好看哦，新买的耳环。镜头我刚擦过了，没有用。镜头我擦过了。对，我素颜，我因为我今天没有化那个，我今天懒得化妆了。谢谢楚楚的礼物。我们刚刚韩家乐去洗了一下那个洗衣机，谢谢吃屁的玫瑰花。哎，你咋把那个洗衣机弄好的？啊，自己修的。你修的。反正他就是整了一下，把洗衣机弄好了。谢谢西兰花，谢谢奶茶。我以前并没有觉得洗衣机很重要。谢谢飘扬的玫瑰花，但最近觉得很重要，因为洗衣机可以洗衣服。没有，那个洗衣机是好的，它不是把一个坏的修好，它是把一个漏水的，反正就是弄好了。谢谢 Lancer 玫瑰花，毕竟我以前不会用，我现在可会用了，我知道如何去开机，然后关机。哎，关机，洗衣机好像不用关机。现在多吃点会长高的荧光海，就让它不那个，头发有点炸。啊，因为外面飘了，谢谢挖苦挖苦的礼物，谢谢上海第一辣妹，愁死了，谢谢 Strawberry 的礼物。因为今天跟你们说要直播，不然我一定不会开，因为我今天都没有化妆，今天没有吃到什么喜欢的菜，不太好吃。哎呀，我是不是跟你们说了我吃了什么？好吧，那家店其实挺好吃的，就是说，因为没有那个没有点到一些好吃的东西，但那家店是其实是很有名，而且很好吃的。但是我们来晚了，所以很多东西都没有的卖。对啊，我是在中心宿舍。下次去茶餐厅吃，哎，我还碰到了一个类似是粉丝的一个小女孩，因为她看到我的时候，我那个时候我正在舞动，我在舞动我自己，在舞动。然后她就指了我，她说是她是她。我说啊，再多吃点会长高。我说嗯。这种感觉有点像粉丝啊，谢谢灵感的荧光，难不成是因为我把它漂亮到了？拜托，我今天丑得想死，今天我戴了个口罩，戴了个眼镜，一定是觉得我是蒋舒婷，对吧？我在那儿等付钱，然后你在那等我付钱，是不是？我在那等付钱。你付什么了？我付 KKB 了。你不是在名创的时候等的看到的吗？然后那个粉丝就指着他，估计没有认出韩家乐，因为韩家乐今天很严肃的样子就坐在那里。我有多严肃？就是整个没有支架。你今天就一整个很。你给我一个杯子。谢谢一颗卡比的礼物，买了生活用品。完了，我少了一个杯子。说实话，少一个杯子会怎么样？少一个杯子，他手机就矮了一点。谢谢你在想屁吃的皇冠，谢谢小屁酱。对啊，我是拿杯子当支架。没有，我跟你们说是这样的，是这个光太强了，所以说搞得很朦胧。但是其实它不朦胧，好吧？这是我新买的一个。新买的一个项链，是一个易拉罐。没见到大伯，他，我说我们会约的，他说他在干嘛来着，反正就没有看到他今天。和这个衣服挺配的 ，Really？ 你先学习一下，好忙。这个顶光，我真的是会死。那你坐到这儿来。我不去哪儿。我找到了一个非常适合我穿的。大伯在豪哥，
谢实验室酱的皇冠，谢谢实验室酱。欢迎来碎。好的。角落哦，他的盲潮哥，难怪他都没有来见我。哼，我当时我问他了，我说你忙吗？我好像不用隔离了，可以来找你玩了。反正他说了些什么，我给忘记了，因为那天我迷迷糊糊睡着了，然后醒来看到他消息。对，这不是 T， 这个是十字架，十字。我没有涂口红，好显得好憔悴哦。我今天好漂亮啊，你确定？Really？ 酒店的床看上去很舒服。我们已经选择这个了，请不要告诉我们酒店有多舒服了。我们已经选择这个了，这个叫什么？这个叫做市中心。是吧？我这个样子都来直播。哎，这个顶光真的是不要再顶光。哦，我们隔离的酒店。哦，对，我们隔离的酒店确实。那确实，我都不想走今天。谢谢小屁酱的皇冠。看习惯这是为你编的舞。这个耳坠好看。我都没地方做，我字珍珠题。还想着珍珠题。可以做的地方，谢谢，让我编一下。嗯，我连大伯都没见到，还珍珠题。这是右手，不是镜面好吗？三条微博还没发。哎，韩家乐，你发微博了吗？没有发。是从25号。那么多时间呀，你们觉得我？对呀，我们俩哪有这么多时间啊？我们这两天忙得要死，我们这来回那个，真的是，又不是你们发微博，哼。去什么腿？可以去大伯房间玩玩啊？他，好呀，但是他，昨天网都插成。我肯定不能太主动嘛，毕竟。哦，但是扣的是我的钱，滚！滚！今天才周二哎。待会儿我就发微博。着什么急啊？我一天发三条，早上一个，扣钱可不行啊。中午吃午饭发一条，晚上吃晚饭发一条。不然我这个有钱人设在某些小黑粉那里要崩塌了，不行不行，不能扣钱，不能扣钱，我得那个支棱起来。我刚刚在思考我手机里有什么相册里有什么照片可以发。好像真没有什么照片、啊、哦，有一套照片，有一点小钱人设坐不住。中山装，哦，你来活了，你不会是就是每天每三天都要催我一次吧？根本不需要催，我蒋仁婷很自觉的好吗？因为洗衣机漏水了。我蒋仁婷，广州风景照一张，不是，不是为了这个 KPI 而发。我可以水一百条微博，我得发一点儿能跟粉丝互动的，你们有没有懂的？就是让我粉丝知道该如何去刷评论的。你说发一个广州的，连我本人的照片脸都没有，配一张风景，他们怎么刷评论？我得让他们有空间可以行动，对不对？难不成要给一个风景控评吗？根本不需要，对不对？所以说发一个盲刷不用你照片，不要说这种屁话，你们犯的是我 OK。 哎呦，啊，你们也有发微博认我。哎呀，那我们一样嘛，我们是一样的呀。不萌萌，对，光线问题啊，光线有点。完了嘞，我没有看到我的口红。你们也很忙，你们你们怎么个忙法？我听听看。搞一个账号三天，啊，这是可以说的吗？哦，是可以说的。其实那个吓死了，我还以为说支架会好很多。我还以为你说什么三个账号一条微博。就可以。哦，一个账号三条微博那是可以的呀，那就是说可以的呀，对吧？忙着想我。有点那个啥，恶心。哦，忙着安利我。对。我也忙着想你们。我今天我口袋房间都不离身。太红了。有点太红了，不太合适。给你们看看我们酒店的东西。这个毛巾3.5块。
反正不超过五块。这个拖流还是什么意思？算是这样。这个拖鞋显得我比较随意。韩家乐挑了一个蓝色的拖鞋，他说粉色的留给我。韩家乐，你老是把粉色的东西留给我，你有没有发现？你在 KK 你在 K 什么？你卸完了吗？我说你在 KKV 的时候，那明明是在名创优品的时候。是吗？反正就是说你把粉色的东西留给我。我说没有，我只是买了一个蓝色的，你自己最开始不要的。我给你的印象很粉嫩吗？不是，是你自己最开始不准备买的好吗？我买了一个我想要的颜色。然后这个是纸巾，然后这个是口罩，谢谢。这个是垃圾。好的，这个是抱枕。答案是这本书。你现在要问问题。给你们看，我今天买了。我带着答案去问题。这个是洗头巾。这个是。我灵魂本体啊，虽然没有。毛头菇。灵魂在我这里。我买了一个。这个是洗头巾。虽然是一次性的，但是我觉得睡眠巾没什么用。干发帽，不好意思，干发帽。对，脖子上戴了一个易拉罐。干发帽，钱记得转一下奖金。哎呦我的天哪！别把你那个啥死了。来，这个是。你怎么好意思让我结账呢？我去。粉色鞋的全上。在我结账的时候，你还被粉丝发现了，你丢不丢人啊？我去，你别太搞笑了，我都不知道该怎么回你，说实话。这个是浴巾。这个是浴巾。到时候我就把钱全部转给你。别说了，想起来了。这个是。突然想起来了。想起什么？你说。这是浴巾，这是。小饼干那天是不是也是我结的账？什么小饼干？我们做曲奇的那天。我钱转你了。真的吗？我转你了。我忘记了。你有病吗？转了吗？你先打开微信。现在没办法打开微信。你现在你退出去打开微信。我退出去了，那你退出去打开微信。是你提起的这个事情，你给我打开微信去。然后这个是。大可不。突然想起来了。洗衣凝珠。突然想起来了。还有什么？就是啊，你刚问了什么问题？你再问。现在我就把钱给他算一算。太可怜了。十五加上，帮我算一下，十五加上一次性床单、浴巾，今天的十五加29.9，好，帮我算，立刻转给他，对吧？一次性床单是你的对吧？对，还有一条浴巾你的对吧？洗衣凝珠啊，先别吵，好，可降解购物袋。0.6块，我付你0.3块，好不好？好好的，帮我算一下，0.3加15加19.9。我知道了，你的梦想能实现吗？45.2。怎么两个人算不一样呢？没算不一样呢。刚那个人数学是不太好。等再说。气死我了。你看是吧？答案说真的真有这个答案。等等再处理。是吧？我当然是答案就是本书了，就是说你问了三遍这个问题都没有一个正确答案，岂不就是等等再说？好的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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们可真是会那个啥啊，真会说，真格大家格局真的非常大，好棒！我不睡上铺啊。真的格局很大，但很大。不睡这个床。爱了爱了。谢谢谢谢的钱还我。爱了爱了。因为上铺，你居然给我真丑，我今天。乐意啊，对不起。哎，小P，你刚刚把我的话给说了，真的会写，我没有说出口，怕。好，大家格局很大，行吧？大家格局真的太大了，哇呜呜！谢谢周诗文的秋天奶茶。什么情况嘛？我有点懵。我很帅吗？这个蓝色的应援服怎么样？
前面咱们已经说有粉丝看到了，我说会不会因为我穿纯银元粉，他说好像就是因为不是。是啊，他是看到我在那舞动，他觉得我这舞动的太 balance， 感觉很好。怎么会有小偶像在大街上随便舞动呢？我没有在大街上舞动啊，我是在那块区域进行小范围的舞动。你在人家店门口舞动是吧？而人家咋了？碍到你的眼了？我是小范围舞动哈。我没有看到你，我都什么4.8买个奶茶，那有点太便宜了吧？哪有4.8的奶茶？谢谢樱花豆腐好吃的礼物。谢谢健康快乐猪，谢谢滴滴滴滴滴。你想给的话，我可以先要一下吧。现在能实现吗？你想要我的元福吗？你刚问的是什么问题？谢谢离婚带三娃的荧光。尊重一下书。哦，你的梦想能实现吗？应援服停售了。我思考一下。还有什么？肯定是我送给他呀，难道让韩家乐买吗？那倒不至于吧。肯定是粉丝送了我两套，再送一套吧，如果他要的话。非常好 ，good。可惜我这么漂亮的应援服要停售了，大家坚持你想要的结果，珍惜一下吧。哦，坚持你想要的结果。这个是垃圾袋，你们展示一下啊。这是牙刷，是吧？没有，我再结合实时好吗？好的，好硬的牙刷。哎呀，一说到那个，我的舒适达牙膏没有拿过来。我不行，我没有把牙。我的舒适达牙膏咋办？你是别想问我，你明确一问。啊，你要应援服吗？哦，我要啊。你要什么颜色？有黑色、白色和蓝色。我要黑色。你呢 ？And you？ 我啥？看这个。不软吧？啊，原来是舒适，这个不是舒适达治我的那个牙痛牙。哦，我没有蓝白黑，确实。我们啥都有。哦，我要不要？你应援服有什么颜色？我应援服有蓝白黑。你这不和我一样的颜色吗？怎样了？所以怎样？要不要？要。你要啥颜色？我要。你要白吧？要黑色，啊，白色吧。好吧。你是知道我答案吗？能给好答案？晚上好。可以点 BGM 吗？可以啊。我想想。你想点什么 BGM？今天附赠唱两句，就唱两句啊，因为唱多了的话，对我的嗓子不好。没有，谢谢可爱多的礼物，只对我有感觉。哎，我张口就来。另一种方式思考这个问题。哎，说真的，张口就来，第一句话什么来着？建议你的眼神色眯眯，不要死磕，知道吧？后面有猫叫，外面有猫叫。不要死磕。你知道吗？谢谢乐言黄哥。哎，谁提醒一下我？哦，无邪的眼神啊，无解的眼神，不是无邪的眼神，无邪的眼神啊，无解的眼神，心像海底针，光是猜测，我是迷不倦。什么不正来着？食欲不正。谢谢婷婷的礼物。光是猜测。你怎么这么爱？谢谢是个圈儿的皇冠。你这么爱写的歌是二不一。色迷迷的眼神，心像。没有说啊，谁会带书来广州呀？海底针，耶、yeah ！啊，一点儿不油腻。我 iPad 带来了，你要点什么歌？算了，我定了。怎样？
你出个什么东西？你想怎样？我给你用我的那个叫什么 iPad 来处理一下，怎么样？借柑橘批发的皇冠，我也给你用我的 iPad 来处理一下吧。这两位粉丝，哎，我的 iPad 去哪里了？我的 iPad 去哪里了？点一首。没有连，我 iPad 没有连。妈的宝，可以合影。我都不知道这里无线电。等我一下。后面有只小野猫。哎呀，你们等我一下，我屁股后面很多东西。我没有这里的 WiFi。谢谢狐狸乌冬面的礼物。我看到就是来气，怎么连不到我的？你等我一下，连不到我的。屋檐有神奇，像海的针，光是在走，没有我的这里，这是没有我的这里，是为什么？有点迷人。看到小票了 ，what？ 什么假的？真假的？我感觉太雾蒙蒙了。好了，我来了。你倒不过来。我用什么来找答案之书呢？啊，是你不真。大家忍一忍啦，因为今天这光线不知道为什么就很雾蒙蒙，而且我已经擦过了。还是很雾蒙蒙。小程序。对，我带的易拉罐。微信有小程序吗？喜欢吗？叫什么？不觉得眼神心伤害。但是我觉得这都不是。我连个 WiFi 哈。哎，有找到了。公式在测。好，你再问。了，没有没有，我连 WiFi 呢。我直接给你先发一个。妈的宝。说它将带来好运，什么意思？妈的宝，对吧？我的 iPad， 妈的宝，我的 iPad 对答案。谁的歌？哦，喵了宝，喵了宝，喵了宝 ，M I L A B O， 是吗？肯定不是这样念的吧？说实话。我的 iPad 来不及挽留是吗？很会说，说实话。iPad 心想，消息好多，好繁忙。原来他不爱我。你是我 iPad 的吗 ？iPad， 没听过这首歌，这是什么歌？手机都倒了。他不爱我。好，现在可以合影。只会唱这三个字。哎，我发现我这个笔找回来了，谢谢提宝，要认真刷牙的荧光卡。这有点很难录出来。哎，我的头发好容易炸毛，画质太差。还是他将会带来好运。我
再试一次。不雾蒙蒙了，哎，我一这样就不雾蒙蒙了，我这样就有点雾蒙蒙了，为啥呢？说答案就在你身边。啥呢？哦，黑衣服靠近会曝光是吧？哎，这样你看就不雾蒙了。答案就在你身边。这也是个圈的皇冠。Love you，wink wink。好像近视没戴眼镜是什么意思？对，谢把我的礼物。可以带个白纸什么？哎，那个谁谁点和合影啊？小秘书吗？是小秘书吗？嗯，你没有八四光年了，换的好快哦。谢谢咩啊！哒哒哒哒哒哒，嘟嘟嘟嘟，谢谢 M 圈圈，甜甜圈，奖励四名了。啊、我们先把 about what 那个合了，好吧？过两天你在说什么？ about what？ 班组。好，下面一个是谁？因为刚刚正好看到他了嘛，然后我就写了。五号八四光年是什么？对，你可以改一个，是个甜甜圈，是合影吗？还是五号八四光年是啥？是合影吗？好的。嘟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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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嘴唇好白，可能因为我没有涂颜色，所以气色看上去不太好。这你算什么小饼干啊？真假的？你觉得我写英文很好看吗？真假的？我也熟悉的动画片。有点憔悴啊，我的歌声很棒。也没有吧，我很自闭的。我很自闭的，我是个自闭人，我不交朋友。我真自闭，我以前不自闭，我现在自闭。这个是汉堡王吧？我以前是个社交王，现在是个自闭孩。叫什么？宝贝想出题的宝贝想。王八。小孩也影响很大，就是改变了。这个还用我讲吗？哎，这首歌怎么循环了？我怎么记得？谢谢甜甜圈的皇冠，谢谢甜甜圈。咋还没改名？是不是不喜欢我给你的甜甜圈的名字呢？啊，他改名了吗？没改到，没看到。好哦，你也要开心哦。哦，可能在审核是吧？哦，改名要时间。好的。家庭的华人进行对台。这是大家跟我第一次跟我的易拉罐合影啊，因为这是我刚买的，是我刚刚就是立刻买的，因为我觉得我的脖子有点太空了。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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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。晚上好，大家。哎，我这样，哎，我这样子就好了。谢谢波波波比的礼物。哎，不太主动出去交际。差点性格是什么意思？我真的不主动出去，确实不。哎，我这里放个东西，就不雾蒙蒙了。
纸呢？嗯、你看我放个西餐，我其实也没有，我一般不主动社交。好像主动。看情况挺主动的，那我串门也是串我手机什么的，我每个人。这样我就不懵懵了。哎，你看，哎，这样，哎，能看远福的电影吗？好像还挺多，不是给你。我所以我说吧，不是我手机的问题，就是。看吧，看到了吗？换个位置。真是无语，要求还挺多。不行啊，不行不行，我好难受，我觉得这个颜色真的很难受。光线问题。哎，好了，我们下面一位粉丝是谁？领口有点紧，不紧的，它很大。你脑袋是多大？什么答案？波比，好的，波比。换个衣服。不行，我喜欢汉堡包。哎呀，真不好意思，谢谢你的热脸。我宁愿换一个手机，也不要换个衣服。波比，嘴比脑袋快，真的是。大家，我跟大家说个事啊，大家千万不要觉得就是你经常来我的直播间，然后我 ID 写不出，我刚说那个人，然后就觉得玻璃心啊。对，我现在因为我的粉丝吧，真的有时候比较容易玻璃心，我跟大家解释一下，因为有时候真的。你的小细，你的 ID 小细节真的有点记不住 ，OK？ 不要仗着我宠你们，哼，真的是，根本就没有办法把所有的，就是每个标点符号还是要确认一下，你知道吧？哼，好，也不行。哎呀，我好憔悴啊，各位，我感觉我像生病了一样。我还能拒绝吗？你都说以后只能。真憔悴，下次我一定化妆。我也真好丑。谢谢爱睡觉的梦梦鸟梦，涂个口红啊。谁能拒绝了？神以诚告白。虽然有的时候我黄昏送的确实我有点心虚，但是哎，真的能拒绝金灿灿的期待。等一下啊，我先给他点一个歌。最近呢，我已经好久没有听到什么新歌了，我都是从你们点的歌里。保存的。沈以诚的是。为啥没找到？还有一间屋子呗。为啥没找到？其实你们还是嫁给我。告白。结果会是好的。为什么没找到你？结果会是好的。就是说。没有姻缘呢，我给你放 MV 吧。就是说。结果会是好的，就是说。哦，网易云啊，在。是这首吗？哦，不是这首。嘟嘟嘟，这样啊？我圆什么？我没有圆啊！他刚刚不是说结果会是好的吗？都在我边呀、啊！哎，好听！我听过这首歌。下面合影是谁呀？我记得好像还有一个人，爱睡觉的木木鸟木合影。今晚的少许笨拙，粗心的我想要的手段，我感觉就像轮廓，但是光是手段就有过感觉，因为太过哈，到了我轮廓前最灿烂的那颗，因为你爱出现的笑容，开始迷上你的难救我，以后绑着冰块着走天南地北。谢谢你在什么小饼干。
想到你只是快骗我，合上双眼偷偷吻了我耳朵。这歌要听吐了，是吧？瞬间去清晰，我看我就这样，你就 OK， 所以我就不知道怎么办。现在挺顺利，对象的蹦迪，我戴口罩直播吧。你看，谢谢慕年。哎呀妈呀！不好意思啊，刚没电了，我来合理，可以哦。你就叫木棉吗？括号要吗？木棉被改名版。我发现广州美女好多，伊里拿张纸，谢谢 LEM 的蹦迪。这边好像是两个字被打了一样，歪了，可能是写的时候呢，心里想到了一些那个仇恨的事情，我就咳咳咳，然后就不小心写歪了。谢谢小铺的权杖，不好意思啊，情绪上来了。我刚刚有人说让我把纸巾垫在这儿，是吧？它确实是好一点，但是我看上去像有点像弱智。什么仇恨的事情？随便说说的，没什么重要的事情。网卡了，我发个公告吧。流量，昨天又不是肚兜，不是围兜，不是围兜。谢谢，谢谢西兰花木。那个，你们合影先说一下要不要这个玩意儿啊？要是不要的话就把摘了，好吧，不然你把我的合影传播出去是对我不利啊，是我掉粉，不是你掉粉。下面谁？谢谢小黑的皇冠。Thank you， 妈呀，今天这么多人跟我回应，早让人家换个妆了，讨厌。下面是谁？想合影就可以合的吗？对啊，因为我的粉丝是我的家人，家人才可以跟我合影。如果是我的黑粉的话，那你就是垃圾，垃圾的话是要被丢掉的，不能跟我合影。我先解释一下，所以说，不是围灯，十一字也要听什么的，十一字。哎，啊，下面是谁啊？你们两个。哎，这个铺字怎么写？可以拼音吗？因为我有点看不清楚。哦，口叶美啊，口叶美。好的，哎呀，我就需要这样的回答啊！谢谢最爱炒米粉啊。
You are trouble in one hand。 你们好像在嘲笑我，说实话。这个哦有点难听，还是原版比较好听。有点丑啊，因为我太想把它这个字写清楚了，就是写大一点。错了，没少一横。哦，不好意思啊，不好意思啊。I knew you were trouble in one day。 三横是吧？ I'll need to pay never pay。 Oh Oh Trouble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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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Oh Oh。 Trouble，Trouble，Trouble。 好，那个初中生扣下一，初中生扣下一，别瞎扣。心性跌入黑暗，我感觉你是初中生啊，不是说你ID的问题，就是有种感觉你是初中生。好，那我就考考你，心性跌入黑暗。还有这个，我肾有点虚，看上去不像初中生啊。这个，找一个啊。芒果味气泡水，初中生吗？我年轻的时候也喜欢叫什么草莓苏打呀什么的。好，你们两位啊，你们两位，我考考你们。上一首歌重复最多的英文单词是什么？这两位粉丝，别吓得走了啊！这句我都要会唱了。不知道他们俩回答了没，应该是回答了吧。好，这两个人被我吓跑了，没看到他们俩回答。好，大家都猜对了，是 trouble。 请问 trouble 是什么意思？我来考考这位粉丝，加丹尼亚公主，我知道你年纪比较小，帮我回答一下，帮他们俩回答一下吧。 trouble 是什么意思呢？哦，猜对了，好聪明哦，真的好棒，大家真的好六六六六六。我不是老师，我根本都没有任何的回答，我都是在看看你们回答啊。我这是叫，我是你们的启蒙者，启蒙人。OK， 怎么突然清楚了？因为我带了个这个，不然你说我带它干嘛？这会谢？我带这个有利有弊的。谢谢 Danger 他的皇冠，谢谢我们的 Danger 他，谢谢春景。 Nervous 是什么意思呀？挑选一位粉丝酱汁你11:50问我吃饭了吗？我知道你是没话说了，你可以帮我回答一下吗？是什么意思呢？哦，大家又猜对了，真好棒哦，宝宝们。 I'm nervous 是谁？ nervous 好棒哦，大家。怎么这才开始啊？这不都快一个小时了吗？英语都这么好了吗？这个是稍微有一点点儿，稍微有点儿。这么快吗？黄色西兰花配大米饭是吧？是西兰花配大米饭吗？哦，不是，西兰花配点大米饭。 OK， 哇，这个吗？有点好听哦，真是，我还挺喜欢这种。哎，还挺好听的，是我。这首歌叫 Nervous。
不带口水兜就这个样子，配什么口水兜，不带纸纸巾就这样。哎，要不我换种方式戴呢？你看，我只要换一种方式戴就好了呀，对吧？哎，就说我这里，哎，这样好一点，这样膏药，有没有同感？你看这个有点像膏药的感觉，怎么把它给做成一个膏药呢？哎，飘过去了，别说话。这样好一点啊。都好呀，这个比那个痘痘好吧，不如口水痘。来，这位粉丝，你说这个西兰花配大米饭你说什么好，你喜欢哪个？发一个轻轻的表情，你伤害的我的心，轻轻十下都没用。说实话，我配这个肚兜，我都不知道该带什么表情了。我感觉我帅也帅不起来，我微笑，我感觉我的脸，我都是有点麻木的。高级感，每次都是续给你。高级感，维多，好了，大家宝贝们，还有没有人要点歌呢？滚，赶快把你那个无缘也很厉害改了，能不能注点好的？好啦，别发流口水表情了。嘿嘿也会努力加油的，是不是？我最近不发抖音。哎呀，不行，我今天得把微博给发了。可是都10:55了，我的粉丝们都睡觉了，我明天发吧。嘿嘿也会努力加油的。双十二不好吗？我刚本来说12点下播的，要不这样吧？你们期待我的双十二吗？我其实真的想是12点下播的，是觉得12点。你们这10000多个人，有500个活粉吗？让我严重怀疑哦。火粉扣油，好吧，看上去好像有点火的样子，好吧，你不是火粉，你是他知道的是好吧，那我有没有15岁以下的粉丝啊？我怎么看不懂啊？问号是什么意思？谢谢烟雨啊，小秘书，我要是没跟你云电源过，我还真以为你是那个，好吧？现在你在想屁吃？我没有啊，对，现在是到12:22。刚出生？对啊，不是22吗？刚出生你不是应该在襁褓里吗？你们襁褓允许玩手机？那是谁？你刚满1岁，那你年纪还挺小的呀。我刚出生的时候，有个人让我
说那是必然进不进团。然后我睁开一双我的双眼，然后我就躺在了星梦剧院的那个超 V 的舞台上。我还那么小，我那么我抱着那么小，那个椅子比我大十倍，我坐在那儿。这就是我刚出生的故事，给你们讲讲。吓死了。陆玉宇 ，OK。你们的故事都没有我精彩吧？刚出生就有这样的使命，倒也不能说是使命吧，又不是要去完成什么任务。可能当偶像就是我的命吧。天生偶像蒋舒婷，帮你们找了一个新的 tag 啊，天生偶像蒋舒婷，或者是。看得到。看得到啊。看不到我吗？你把你的手机声音调调。不是天选，天选就算了吧。上个月我这么吹自己的，这个月我换一个吹法。谢谢布朗吹的蹦迪。嗯。对啊，我在角落里直播的。你们在我直播间刷有什么意思啊？这个直播间除了我还有别人看到这个 tag 吗？这个 tag 又不是为了给我看的。是啊，我给你看，这是我的。下条抖音就刷这个。懂了，又懂啥了？下条抖音啊，哎，别把我刷到热搜了，别把我刷到热搜了，因为我蒋舒婷，等我多发一点漂亮的图，好吧，再让你们拿出来。好，下面一位粉丝，斯巴长发公主蒋舒婷，我要协助你萌窝。你介意什么？我不介意。不太好，好困好困。那别看吧，去医院看看吧。那个肾虚的粉丝，你在我这飘屏，我也拯救不了你。那好吧，那你看吧，你好好看。你玩吧，你在哪？我在这儿呢，小宝。蒋舒婷，你知道我在叫你吗？你回个头。你不要拍我。哇，这个人，你看他好。你看我这个样子，适合被拍进去吗？你看我这个样子，适合被拍进去吗？他在直播。你在想屁吃？来了。这是他的表情包啊，他的表情啊。阿朵，嗯，这好了，快点。啥？阿朵唱的。对啊，是素颜。真的是阿朵。我以往都会画个眉毛的，今天没画眉毛。没有看到哎。哦。谢谢 X 的高级马卡龙。就赖吧。对啊，我是。哦。完美错过，错过什么？这是阿朵的。啊。不是吧，我这还伪素颜，别太会说话，别太会说话，别太会说话了，别太会说话了。对对对对对，谢谢啊，对对对的蹦迪，谢谢啊，对对对。不会没人的舒适到30区那就是30。我们这边房间没有比中心大，中心还是大一点。没有蚊子，谢谢不乐意和听不懂的蹦迪，没有蚊子呢。看看房间，刚刚就是30啊。谢谢肥猫博士的礼物。我
十的都说了。对啊，这边三十。等多情，等到那一天，那个拒绝不就？就还可以，就还可以。没有越去越少。还没有，我还没有看到蟑螂哎。应该有蟑螂吗？广吧中心比上吧大很多，没有比大很多呀。真没有大很多，因为可能是我和郝静怡的房间比较好。对啊，你去完是27，然后他去了一个。我怕蟑螂。谢谢乱马姐姐的马卡龙 ，Thank you。厨房对我来说没什么用，还是有用的好吗？可以用来放垃圾，因为我没有垃圾桶。谢谢上海第一辣妹的蹦迪。没有，前面就是我说十二点下。你的衣衫破旧。我说12点下门，然后12点12。然后才开始。谢谢许飞斯诺的不权杖。怎么了？斗胆问一句，为啥放张纸？你叫我一声。天生偶像，我就告诉 你为什么放张纸。待会儿我下了不录播。哎，别叫爸爸了，都听腻了，换个叫叫。叫我一下天生偶像，他叫了吗？我一定要看着他叫。哦，我看到他叫了。哎，星之卡比，你什么天生老公？不是天生老公，天生偶像，快点！谢谢乔乔无所畏惧的高级马卡龙 ，thank you。不叫是吧？你不叫我天生偶像是吧？下了不录播也没有用啊，当然有用啦，可以证明我的清白。天生爸爸，你不要，别太搞笑行吗？啊，天生偶像叫完了，好吧。因为我这个纸一抽掉，我的脸就会曝光，就像雾蒙蒙的，所以说太清白了。你看我这个手机要没电了，饱了。待会儿可能三个电我就下了。然后提提是什么人格啊？我是我眨眼睛的，怎么能 I am YD 不行了，这个人格。谢谢，我是一台洗衣机的蹦迪。红橙黄绿青蓝紫。啊，许飞斯诺，好的。红橙。你们不懂就算了，不懂就算了。是我从粉丝里那学的，虽然我的粉丝天天让我学些好的，但是有时候真的有点控制不住。没有人懂吗？哈哈哈哈哈！就是说七仙女见过没有？青的后面就是蓝，不分家不分家都可以加人，所以说。好了，我开玩笑了，可以换个汉堡包吗？说实话，你有点太为难我了，我浅尝试一下吧。就到30，啊，那就35吧。好。给你画一个汉堡包，最多35了，不能去了。那个心却温柔，让我你的思路飘。下一首歌是什么？衣服有链接吗？你说不定搜一下黑 T 恤汉堡就可能会有。现在没有见到大伯。他们是一家人。今天我有点憔悴啊，反正就是说，带合影的那个一下，忍一忍，忍耐一下。口水巾是纸巾。这个他赚到了，又可以说是汉堡，又可以说是飞碟。我给他画了两样东西，好吧？所以大家这位粉丝不要太爽了，许飞斯诺。下面一位粉丝是谢谢，请谢谢汉堡，不要谢谢我。让我们一起说，谢谢汉堡。不能再去死了。口水巾可以换个颜色吗？要求别太多行吗？你有看到过别的颜色的纸巾吗？没有被骗啊。哦，确实有草纸是吧？来罐瓷瓶酸奶，来罐瓷瓶酸奶，来罐瓷瓶酸奶。你的头上很热，那个人也很热。接住了，接住了，MT。
哎呀，这个字我全部都会写。哼，要不要这么脆弱呀？那肌肉手上吧，没事。嗯嗯你不早点说，你说晚了，宝儿，说晚了，我眼睛咋变小了？说点好的行吗？因为我戴了450度的眼镜，它不变小。我太会唱，会唱副歌。你这个家伙，你这个家伙，你这个家伙，你这个家伙。因为我为了摆脱旺仔人设，我今天故意的扮丑，高情商发言。这说不听的，我直接说的，我戴着450度眼镜了，还不行？啊，我的充电器在那边，然后那边更雾蒙蒙。谢谢此事七巧的皇冠。充一下电啊！我去看看啊。点个周深的避难所。好的，我去找个充电器哈。我随便说说的是什么？在说啥？周深的充电宝。避难所。没有啊。这个吧，找充电器。没有电，你看，哪有这么多东西啊？哎呀，够不到呀！怎么会这样呢？那这样，这个角啊，这个角度光好，但是这个光打了我满面也是光，够不到、哦，又是个点，还是这样吗？因为它这个光是那个白光。白咋办呢？让我看看。但我就得这样给你们说。你在什么角度？我在矿泉水上，想不到看到我的行李箱。怎么了？不能看吗？你的行李箱？不太能看。我遮着呢，遮着呢。不太能看。啊，我遮着呢，看不到。没事。你过来看一下，看不到。等一下，就是我很丑，说实话。好了，能看了。对吧？我就说这个角度很雾蒙蒙吗？我没有骗你们吧？充个电啊！没反应过来，塞着哈，充一会吧，稍微充一会。哎，真是有点太丑了，说实话。你可以在那儿过了，没关系，挡住了。好的。别跳舞了，我手在跳舞了。哎，这样好像好点。我坐着，现在就现在还真的会谢啊。唉，只能这样。突然你能不能坐着？我还好，没有沙发这么远呢，坐不了。我倒还好，不是很累。你们看着不累吧？你们看着不累吧？点个不超过半点了，给你点。佛光普照。点。为什么要做？单手。为什么要做缩眼手术？因为感觉眼睛大不好看。我今天心情好，
了。谢谢 KK 翻口袋吧。怎么还能点五首呢？六到半点吗？啊，三十五是吧？三十五。啊，能量，变身。三十五的话，也只能点四首了。真的丑，我的天哪，这个角度真的是，我是为了充电才来这里的啊！我先给大家解释一下啊，我真的会谢谢。妈，真的太丑了，这样吗？主要是因为什么？缩眼手术。为什么做缩眼手术？很多人问啊，我统一回答一下啊。因为呢，就是钱多的没地方花，然后呢，我就跟医生说，我现在有什么可以手术的做吗？然后那个医生说，我的眼睛实在是有点太大了，太丑了，有点大，有点太有神了，就天天反着光我的眼球。然后他说建议你把这个眼球给缩一下。然后我说，好吧，医生，我正好最近有点小钱，我就立刻去，就是去做了。做完之后就是这样了。我不瞒你们说，我广州，我就是昨天做的，对，昨天隔离的时候，我做的。什么？我去，不是，我这找到收音器了。我给你们介绍一下，我这里是旁边有个洗手的地方。有没有人想听 ASMR 的？给你们整 ASMR。你去广州，你能请我做吗？你想屁吃这位粉丝？你眼睛都这么小了，你再做就看不见了，好吗？你再看不错，你就是两个针眼在脸上。啊，就不刷牙了吧？就不刷牙了吧？中泰楼下可以做什么？中泰楼下可以做什么？缩眼手术？不是，世界上真有缩眼手术？我没有浪费水，我刚才洗手，洗手算是浪费水吗？我刚才洗手，因为我今天整理了东西，手上有点灰，洗了一下手，然后顺便润湿了一下我的嘴唇，讲干了有点。心疼你们小屁，呜呜呜，蒋舒婷怎么回事？啊，没关系，十三十斤吗？喝水，水就在这儿，但我有点分不清哪瓶是我的。十开始。这谁能分清啊？点名点将吧，点名点将，骑马打架，有钱喝酒，没钱滚蛋。好，我不赌，要分清楚的好吧，一定要分清楚的，我们又不熟。今天的嘴巴还是有点酸，我这分太不清楚了。我刚仔细看了一下，他的那边雾气有点多，因为我回来的时候喝两口，所以我是上面没有雾气的，所以说他上面是有雾气的。我怎么喝错了？你又知道了？怎么你是在我们房间里看着我们呢？我今天不开心点，没有开这个业务。你们管这么多干什么？我说分清楚就分清楚了。那你干嘛？注意尺度。我只是他叫你十一分。什么？我刚刚有什么尺度大的吗？是不是我刚刚喝水尺度太大了，大到这位粉丝了？哎，是不是我可以不要这个了？我可以摆脱它了。太好了，太好了，不用带着它了。带着它，我都讲话就没自信，你知道吧？手术恢复，哎，怎么又好像雾蒙蒙的了？还是得戴，我真的会谢。别舍不得了，他又来了。一个纸巾减零食，每次我素颜，你们就说我回到了2018年。为什么？我来给你们分析啊，是为什么？因为我以前妆很淡，跟素颜一样，知道吧？因为好像谁帮他解释一下，为什么有个肚兜就不曝光了呢？其实我也不知道。可以把灯光暗一点，不行，不行，把灯光暗一点的话，我们乐乐那就没有光了。乐乐那边是需要光光的，而我讲的其实可以不需要光光的。什么？因为所以没有，我以前穿黑衣服
也不曝光，就今天曝光。好怪，好怪，别看。哦，你说什么好怪？哦，我还以为你说我这个肚兜好怪。谁都不许说，谁都不许说我的纸巾怪。纸巾慢反射白光在脸上。你不会解释，你别解释了，我都不信你就说的。然后过去，过去的是不是这样是吧？哎，那这个呢？我还有一个这个，我看我手机不乐意了，手机看不下去了。我有点，说实话，不是你们不知道我看到了什么，我看到了一条很令人无语的弹幕。我的眉毛没有画，没有画好吗？我的眉毛天生就有点少，好吗？请不要嘲笑他，每个人都有缺点的。我的眉毛本身就有点不自信了，他每天半夜都在哭，他越哭压力越大，掉得越快。还可能说，你们整的我今天晚上我得安慰他一晚上。你们下场公演看不到我的眉毛，下场公演你看怎么办吧。吸不到颜粉了，这位粉丝，你的头像里有一个我，我就默认为你是我粉丝了，半个粉丝好不好？注意言辞，陈琦就说你。你做一个给我看。别再发横屏飘过去了，建议你发点下面的弹幕，好吗？给我个机会无视你。啊，对，第三点非常对。故意画的无眉妆，我谢谢你们，别说了。虽然我没有真的生气，但是我希望大家可以多关注一下我的这个缩眼手术 ，OK？ 我这个缩眼手术做的成功吗？大家？我下次我就不素颜了，我就不素颜了，我再也不，这是我这辈子最后一次素颜啊！什么最后一次素颜？啊，怎么了？我是说素颜直播 K One， 谢谢你的礼物，怎么了？你能不能记点好的？真的会记。别啊，好吧，你们求求我，我就再给大家素颜直播。求我。好了，那既然大家求求我的话，我又要洗手了啊！大家别说我浪费水啊，我是真的要洗手了，因为我刚好像摸到了一点湿润的东西。我猜可能是我刚刚的水洒到哪儿了，知道我怎么舞动了是不是？不做舔狗，你们根本忍不住做舔狗，不，你们根本忍不住不做舔狗，为什么呢？因为你们就是舔狗，这不是厕所旁边，这是我的厨房，我们是开放式厨房，我和我未来就会扭着屁股泡咖啡，然后喝。哦，这样，我明天早上我就这样做。我跟你说，只有开放式厨房才可以扭着屁股泡咖啡，因为在那种小的厨房，屁股根本扭不起来。你说再站一个人，别说扭屁股了，你光是站在那儿泡手就张不开。所以还好像这种大开放的啊，就可以扭着屁股，而且你可以随意的摆动你的。幅度，你可以这么大，也可以这么大，你甚至可以大摆锤那么小的幅度，这么大，啊，什么？摆一个，不摆，你说什么？摆烂吗？摆烂我可以，我现在就可以摆烂。我亮相两千天了，我的亮相都快一万天了吧？前辈就是前辈，边做咖啡边大摆锤，别谢谢什么，别谢谢，不是什么别谢谢了，别整这些高难度动作好吗？我可是大前辈了，开玩笑。我看看啊，冲到几个店了啊？冲到了，我估计冲到了十个店有的。冲到十二个店就走了，还好不是很累。
这光好晃眼。哎，我现在我很努力的把你们这光遮住。哎，你也是十个的。好啦，瓷瓶酸奶第三点可以删掉了，没有人注意了。你这么一说，又开始注意我的眉毛，行吗？哥，姐，美女，酸奶，我是十五期还是十六期？提光普照。哦，我知道那个表情包。哎，我不知道，我不知道那个表情包。旁边那个武器。我是他三倍。妈，谢谢纯恋的夜蝶，谢谢我们纯恋。不是口水豆，不是口水豆，是纸巾什么？噔噔，啊，这首歌有点循环太久了。但是那个提光普照其实不是我本人啊，是旺仔。为什么要站着？因为这有充电器。你们能不能做一个我本人的那个？能不能做一个我本人的呀？说实话，可以把两边头发提起来打光。谢谢你啊，谢谢你。没用，头发有点太少了。等我头发多一点再这样做吧。为什么我这边眉毛看不见了？为什么只能看到这里啊？为什么长不出来了？我觉得应该是光线问题，因为我前上个月素颜直播，然后有粉丝说我眉毛多了，所以就你们就很矛盾啊，对不对？我这不是断眉，人家断眉是中间断了一小束，我这是后面全没了。不是，好了，我要转移地方了，各位，转移一下啊。断眉，没有的眉是吧？哎 ，I know， 走了。我脾气好好。不行，再让他那个点儿，再让他稍微冲一会儿的。Close my eyes。不是，这是扛飞机。别呀，你也扛飞机跑回去。我脾气当然好啦，我脾气可以说是非常好。是这次我坐飞机坐上的那次，我就应该不坐那飞机，我就应该把他飞机打晕，然后扛回去。哎呀，没办法，我坐不上那架飞机，我只能扛他回去。什么？可以生个气吗？我生过气啊，我直播的时候生过气吧，好像。我明天起床，我就在可爱房间生个气。这个床怎么这么硬？怎么这么冷？宠粉吗？然后你知道吗？咱这个广巴就把我拉黑了。曾经的，给你住已经很好了，还嫌弃呢。曾经的，非常曾经的一年多。那我换个说吧。非常曾经的，换个说，讨厌的粉丝们，今天跟我说早安的又少了5个。空气不新鲜啊，可以。这个中心的空气附近怎么这么不新鲜呢？谢谢普通女大学生，这个也可以。昨天是就是别人叫我，昨天是35个外国人，什么？哦，不至于吧？现在倒没有至于说晚早安，现在可以说晚安。小叔挺好搞笑，从今以后只当。
我不担别人了，你最好是你被我看到了，你这个小东西想引起我注意，你最好是，我跟你说肾虚的啊，我记得你了，我100个粉丝里找不出一个肾虚的，你现在是了，别想逃，别以为我们青春盛典了你就可以逃到冬天回来，没给你这个机会，我以后每场直播的时候那个肾虚的在不在啊，如果没有看到你的话，我跟你说你完蛋了，你最好今天来，对，你最好今年来做我的伯乐，中报伯乐啊，看不到你你完蛋了，曾经像但现在不像了，来换一首歌，长得像是变化多端的纯恋，谢谢你的99个烟花。朋友叫我外国人，或是韩国。一到夏天就肾虚。这种别太幽默了。我们来听一首，Bubble Pop。谢谢 OVO 的秋天奶茶。不是吧，48脱口秀你不知道吗，谢谢樱花豆腐，你这不行啊，你这都不知道你以后怎么发黑我的帖啊，我天啊，你这完蛋了，你要好好的注意一下，实时更新一下好不好，你这都不知道，我们今年的青春盛典很多新的词汇，你也好好的去更新一下好吗，我没，哦，我是生气了呀！哎呀，我没生气了，我生气哪会这样的了？我是在冷嘲热讽。这个成语挺好的。真丑，真的好丑，真的好丑！哎呀 ，bubble bubble bubble pop， 感觉我今天怪怪的。周八挑水的西兰花，你最好说清楚，我今天怎么怪怪的？我今天怎么怪怪的了？不，他就是觉得我怪怪的。我知道了，一定是因为我今天还不睡觉，几点了？那不会是我妈小号吧？让我先看看，还不睡觉几点了？没有，我的五官真的不清楚，我的五官不是。哦，大家粉丝吓我一跳，还有是我妈呢。怎么了？现在就我在直播吗？又不是就我一个在直播。哈哈，什么？我还没有很困啊，因为我今天睡的挺多的，隔离睡的挺多的。那要点首什么歌啊？快，还有五分钟，快！哎，已经12:30了，我差不多要下了，各位。我今天还要洗澡洗头。有没有为我熬夜的扣个一，我要看看。好的。谢谢实验室这样的高级马卡龙，谢谢。啊，等我发微博啊！我今天真不发，我明天发吧，因为今天确实有点太晚了。你们不要等我发微博了，我今天晚上编辑一下微博，好吧，明天发，好不好？不要等我了啊！对，这歌不是这么点。谢谢奶茶王子的荧光海，谢谢。对，今天没有化妆哦，我要化妆的话这么丑，我团可就进不了了哦。谢谢普通女大学生的蹦迪。我记得我刚进这个团的时候是花了一个素颜，画了一个素颜妆，但是它好像有一点贵。不是吧，今天入坑的粉丝，那你们下次看到我化妆直播不是要被美死了。好了吗？现在呢？谢谢巩娜拉小派的蹦迪。谢谢上海第一辣妹的蹦迪。
bubble bubble pop bubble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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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pop。谢谢来罐瓷瓶酸奶的蹦迪，谢谢一辉，我连的是 WiFi， 怎么了？怎么连是 WiFi 的？啊，我不是跟你说了吗？把密码不会告诉你了吗？谢谢。群里那个呀，我说的那个就是密码。不是没有我们房间号吗？不是有 GNC 那个呀，那个。啊，你居然不知道？谢谢狐狸无冬面，谢谢西兰花配大米饭，我的流量我都用不了。Bubble bubble bubble pop， 谢谢大家的礼物。老公红衬衫好帅，你在说什么呢？是我哪个梦里？好了，出现了红衬衫，我咋没记得？好了，我们先出去一下，出去还不好。别说话，正听歌呢。巴布巴布巴布帕。巴布巴布巴布帕，我在广州没有什么衣服，说实话，广州感觉我之前买过，没有什么很好看的。巴布巴布巴布帕，巴布巴布巴布帕，五秒，嘘，别说话了，五秒一点不厉害。谢谢葫芦葫芦，你赶快改成葫芦乌冬面吧，我觉得葫芦乌冬面比狐狸乌冬面好听。这什么歌？哦，想要老公同款口水都好的一只悲伤青蛙，你只要买一个卫生纸，抽两张放这就好了。阿欣有两箱，找他借衣服。啊，阿欣的衣服有点太那个了，太那个，有点小 T。我比较喜欢甜美的衣服。我是甜美，谢谢不乐意和听。怎么了？你手机？那什么？啊！他手机冷温度过高。你是一边充电一边直播会这样吗？是不是你手？可能是广州的问题。可能太热了。对。或者是你的手机害羞了。我的手机害羞了。嗯。为什么害羞了呢？可能是因为看到了我的手机，我的手机很帅，我的手机它后面是黑色的，可帅了，我叫它小黑耳。W 手机太甜露 ，W 果果太甜露 ，W 苹果太甜露，谢谢狐狸乌冬面的蹦迪。没事，你放在那放一会儿就好了，不用再碰到就行。哦，你们知道吗？那个有人，哦，刘亦菲吗？我不知道哎，真假的？我回去看看。刘亦菲是不是暗恋我呀？怎么这么多人暗恋我？我该选谁呀、啊？真烦！刘亦菲哪个房间？我找她玩去。什么？我怎么知道的？不刚有粉丝说的呀？用我的姻缘就是暗恋我。望周知。这首歌是粉丝点的歌，我还在学习。啊，他和大博住在一起，狗屁！大博不是和甄丹妮住在一起吗？那甄丹妮跟谁住啊？来，换了歌就得还。啊，他们三个住啊？都在吗？都在，我放完。我以为是大伯和他那个谁，他的那个郑丹妮，他们俩闺房呢，原来是五个人啊！哦，原来是这，不是，我一到广州我就说我想去他家玩，我其实是想 KY 一下他的，结果他
就是他很自然，他一点都没有被 KY 到，我就觉得不对劲。这五个人，对，咋回事？五个人有什么好玩的？我去，真是的。好吧，五个人也挺好玩的，挺热闹的。去了去了。哦，这么多人啊。好的，可以吧？你可以去找找他们。那他们俩肯定是住一个房间吧？不住一个房间，我要生气了，说实话。啊，住一间就行。住一间的话，我可以去他们俩房间玩。他们还养龙猫啊，这我不知道。哎，好像我又知道，好像看过发朋友圈，好多猫。没事，我现在其实有点不怕猫了。三个人一个房间有什么好的？对啊，我也觉得呀，三个人一个房间不好呀。谢谢葫芦乌冬面的蹦迪。我小心被反杀，我被反杀了，我也不会告诉你们。只有我赢了时候，我才会口在房间说。好吧。我输了，我是不会说的。当做什么都没有发生。啊！别人说出来，那你们不要看，你们闭眼。我的粉丝闭眼。在。不好意思，没电了。我是想说，你们在正确的时候闭眼。好，我们今天直播到45分，大伯在外面吃饭，大伯已经不爱我了。唉，谢谢离婚带三娃的蹦迪，晚安啊，你们困了就去睡觉吧。为什么呢？可能是因为，唉，有女人就不要我了吧。好朋友算什么呢？哦，确实他一直有。哎呀，别说了，我在 KY 呢，请不要打扰我行吗？我在 KY 别人什么，你们还 KY 在我头上了。请，我这是我的职业，请不要干扰我的 KY 行吗？真是有点太不懂事了。K 零几年？8848，你别搞笑死我行吗？我想想，我 K 零的话，我应该进团第二年就开始 KY 吧，五年了吧，应该有。KY， 好了好了，我真的不是故意 KY 的，各位，我就是因为太久没想他们了嘛，我 Q 一下他们啊，我不是故意 KY 的，好不好？但他们真的有点太好磕了，有时候真的有点忍不住。但是我是真的不想再 KY 了，我还有最后一句了，不 KY 了，再也不 KY 了。今天我再也不 KY 了。今天不聊，我就不下播，好吗？对，虽然我手机还是有 iPad 也还是。这是我最喜欢的一段。待会儿我有一个摘金仪式啊，在我下播的最后一分钟有个摘金仪式 ，OK。很隆重吗？我跟你说，我以前我还有什么下播仪式呢？有没有人见证过我的下播仪式？就是下播的一个什么仪式的？有没有人？没有人吧？很多人没见过，新粉都没见过。就是我以前对机长，对我会把手放在前面，然后大家把手就给我接。哎，哎，哎呀妈呀！我这弄血，你还在？对，我有下播仪式啊。
哎，刚好这样是不是？我看看，对，我一批批送走。那我今天我们就来玩个一批一批的。不是，我发现我手放在这儿就没有那个。好，那么首先呢，45岁的粉丝先离场，因为你们需要多一点的睡眠啊。好，45岁的先离场，点右上角的那个尖尖离场。哎，要这样晃。我再跟你们再见。这什么电话？好，45岁的粉丝们，45岁以上的好。好，我人不晃手机晃。35岁以上的粉丝，请离场。Kiss kiss。你进。哎，我晕了。晕了晕了，等一下。好，35岁的离场了吗？点右边的叉叉哦。好的。然后点右边的叉叉，然后在我口袋房间留言，提提晚安。好。20岁，我晕了。25岁以上的粉丝，35岁以下的粉丝离场。啊，这个是这么。你们离场的时候有任务，你们要去我微博转发我的最新微博，就是我前几天发的，现在最新的微博，转发一下。转发一条。哎呀妈呀！摘金仪式最后。好。哦，对了，应该先摘金仪式哦。哎呀妈呀！啊，对啊，那刚刚那批人都走了，赶紧看哦，那个，那我重新再进一下吧。召唤回来，这是个小圈的夜店。换首歌。笑死了，你不要笑死。好吧，好了，那么今天呢，我的这个纸巾呢，在我的衣服里待了有大概2个小时了。我跟他的感情呢，有在慢慢升温。他呢，越来越皱，而我呢，越来越清晰。这就是一个互补的一个状态。如果一个纸巾永远这辈子都平整的话，那它就是一个没有用的纸巾，因为证明没有人在用它。而我今天使用了它，它变得很皱，说明我们是双箭头。好了。这是我和纸巾的一个小故事，那么现在呢，我将要把它给撕了下来。对，它已经完成了它的使命，它只是一个工作纸巾而已，所以待会儿我撕下来就要把它扔到垃圾桶里去。它虽然很可怜，它的寿命可能只有2小时，但是呢，我觉得它已经被用到，已经完成了它的心愿。好了，纸巾，我要帮你抽出来了。你同意吗？我同意。好吧，你既然同意的话，我会把你抽出来了。但是我把你抽出来的话，我的脸就会模糊，很尴尬哦。你说是不是很尴尬？是的。嗯，那可怎么办呢？那我就模糊一下吧。有，哎，我记得我还有好几个武士。感觉我上天了。好了，再见。再见。你很有用，说实话，你真的很有用。嗯，好的。有点尬，再看看。一点不尬。好的，那么35岁的送走了，45岁送走了，25岁的送走了。不管别的吧，他有点太脏了。25岁的送走了。25岁的送走了是吧？送走了啊。好，25岁以下的。你们现在要离场了，25岁以下、18岁以上的你们现在得离场了。然后呢，你们的任务是抖音催促我发抖音的那个手指按一下，然后呢，微博评论一下，评论5条，好。然后我的口袋房间你们就不需要留言了 ，OK， 我的留言呢就留给我的小学生粉丝们。好，刚好那个好，下面任务越来越多了，你们值得。那个到谁了？18岁以下的 ，OK。18岁以下的粉丝们，你们应该都在吧？再见。
你们都在，好，点那个叉叉的时候呢，你们首先需要给我发一条翻牌，我可能回不了也可能回得了，但你们得发一条翻牌，然后呢在我的口袋房间留一个我爱你提提，明天再来见你，拜拜。然后微博转发一条，评论两条，抖音小学生没钱，好吧，那小学生那个翻牌抖音就算，翻牌就不要了，好不好？把你们微博给我私信两条 ，OK， 好了，大家快去忙吧，各自有各自的任务了哦。年纪越小，任务越重，没有办法，因为他们承载的太多了，因为它是我们祖国的花朵，这个时候就要锻炼他们。OK， 好了，祖国的花朵们，拜拜，拜拜喽。